天召集诸位，是想宣布一件重要的事情。或许有人已听到过风声，最近我确实打算重修群玉阁。重修群玉阁，这可是个大工程。坊间传闻确有其事啊，难怪前段时间建材价格飞涨。群玉阁对宁光大人意义非凡，如果能搭上这条线……宁光大人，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吗？不必心急。前些日子消息传开后，有不少人通过各种渠道联系我，想要加入到这个工程中。眼下我手里确实有几件事想委托给诸位。如今工程已经完成选址，各式建材准备妥当，但是这3件物品分别是明霞浮生石、千奇核心以及仙家符箓。这恕我冒昧，除了浮生石外，后面2样我从未听说过。规格够大的浮生石才能冠以明霞之称，这是保证群玉阁能够升空的基础。千奇核心则是群玉阁内机械结构的核心。至于仙家符箓，它的效用是将机械装置与仙家术法有效结合，同样不可或缺。虽是3样罕见之物，但以诸位的人脉和能力，找齐他们应该只是时间问题。兵贵神速，一切全看效率。我会以好价收购你们找来的材料。此外，前3位找齐材料的人将得到一次向我提问的机会。无论是什么问题，我都会回答。我相信，以此为报酬，必不会令各位失望。这东西虽然难找，但如果能问到离月港明年的规划，那就是天价的生意了。谁从宁光大人那里问到消息，谁就掌握了先机。真是巧了，不久前我刚听说过有关浮生石的传闻。各位，恕不奉陪了，我先行一步。可恶！我们也赶紧出发，不能被别人抢先了。重修群玉阁，这么重要的事情，我们也去看看吧。方才我说的话，你们都听到了吧？如何？可有兴趣参与此事？只要是我知道的事，均可如实相告。真的吗？那我要问，宁光小姐是怎么经商的？这样以后旅行，我们就再也不缺摩拉用啦。当然可以，不过传授多少心得，全看2位的表现了。群玉阁重建一事占地较大，我将地址安排在黄金屋外的废弃矿场。收集到的材料都送去那边吧。我另有要事，不能陪你们前往现场。你们到了那里，联系我的秘书就好。千万注意时间，难得的机会，可别被别人抢先了。宁光小姐真是个大忙人呢，我们也快点出发吧。首先得先从玉金台离开。诶，你看，那边气氛好像有些微妙。哎，小姐，我看你风度翩翩，气质不凡，一看就是在这次重修群玉阁中独占鳌头的料。我们这里有关于那些材料的情报，来，咱们找个安静的地方说话。不需要。别这么说嘛！别走啊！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跟上！是。你听见了吗？那些人好像有情报哎。我们现在最需要的就是情报了。
快跟上去看看吧。咦，好像不在这里，我们往下面找找看吧。嘿嘿，小姐，这一次你终于没地方跑了吧？放心，我们也不是什么坏人，出点钱就能换到宝贵的情报，大家谁都不亏嘛。老大，我总有种不好的感觉。你看他身上的气质明显和别人不同，头发也是白的，不像是普通人。那又如何？好不容易遇见一只肥羊，不宰他一刀，咱们的赌债怎么还？我说了，我不需要你们的情报。如果你们刚刚没有听到，那我再重复最后一次。哎，小姐，你说你这么大一个人，怎么一点常识也没有啊？这不是你需不需要的问题，你只要乖乖的把钱拿出来，交给我们就好。别狡辩，你有钱，我看到了。你先去琉璃亭点了满满一桌子菜，却只是稍微尝了尝，然后又去新月轩、万民堂把招牌菜全点了一遍，又是每样只吃一口。如果不是富家千金小姐，哪来如此奢侈的习惯？既然你这么有钱，分我们一点怎么了？虽然师父叮嘱过不要在璃月港里动手，算了，或许这也是命吧。老大，好像有点不太对劲。怕什么？咱们卖情报又不犯法，他要是敢动手，咱们告他个倾家荡产。哦，又是你们几个？千野君，千野君怎么来了？是你干的？哼，多管闲事，信不信我？住口！还敢威胁别人是吧？跟我们走一趟。大人别生气，您听我慢慢跟您解释。申鹤。申鹤，我的名字。哦，原来你叫申鹤呀！我的名字是派蒙，这位是旅行者。我听说过你们，刚刚谢谢你们帮我解围。虽然我自己也能解决，据我判断，只要抓着那个人的脑袋敲3下地面，他应该就会服软。不可以用那么暴力的办法啦！这里可是璃月港，要遵守璃月港的律法。律法？我确实没有听过。啊，真的假的？那你以前……是我的肚子在响，因为没有吃饱。居然这么坦率地承认了。说起来，刚刚听那些人说，你到许多餐馆点菜，每样却只尝一口，这样肯定是吃不饱的吧？你有什么想吃的吗？清溪、琉璃百合、琉璃蛋，这些是我平时吃的。药材，好像解释不通。不如就在这附近吧，我们不如带申鹤去饱餐一顿好啦。毕竟吃饱了才有力气干活嘛。嘘，你说申鹤他会不会是仙人呀？他好像是第一次来璃月港，也缺乏很多该有的常识。如果是仙人的话，就能解释得通了。到底是哪一位仙人呢？真让人好奇。2位是来抓药的吗？可还记得药方？清溪、琉璃百合、琉璃蛋，各要半斤。这是什么药方？简直是拿药当饭吃。给，这就是本店全部的存货了。多谢。
啊，这真的在吃哎！不饿了，多谢款待。不好吃，其味虽略带清香，但吃多了就只剩下苦、酸、涩。那申鹤为什么宁愿吃这些，也不吃饭馆里的菜呢？要是我有很多摩拉的话，我肯定要去最高档的餐馆，点好多好多好吃的，一口气全部吃掉。因为我也不确定以后自己会不会留在这里。人间的饭菜固然美味，但若是我将来回归山野，对美食的回味反而会成为修炼的阻碍。所以浅尝辄止，明白个中滋味便好。回归山野，不会错，这个人绝对是仙人。我的事暂且不提，两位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对哦，差点忘了，我们可是来参加重修群玉阁比赛的。耽误太多时间，事情可就做不完了。原来如此。那个比赛，我刚刚路过的时候也有所耳闻。嘿嘿，毕竟赢了的话，不管什么事情都可以问呐。申鹤也是来参赛的吗？我确实是为重修群玉阁而来，不过此前并没有参赛的想法。如今承蒙你们照顾，我也想助你们一臂之力。放心，并不需要什么回报。哇，这怎么好意思啊？不过有仙人帮忙的话，事情应该会好办许多。那事不宜迟，眼下我有一个作战方案。好哎，申鹤提出来的方案一定很厉害。厉不厉害我不太清楚，不过应该很有效。只要把排名比我们靠前的人全部干掉，我们就会成为第1名。不可以，怎么想都不可以吧？是吗？但我听说，竞争本身就是相互倾轧、相互算计。我们可是要堂堂正正的拿下第1名。明霞浮生石、千奇核心，还有仙家福禄，我们就按……我说怎么殿外就能听到争论的声音？原来是你们来了。白竹，你怎么来了？宁光小姐要采购一批伤药，店里的药材不一定够用，所以我亲自过来筹备。咦，宁光小姐要这么多伤药做什么？我也不清楚，听说她要重建群玉阁，可能是工地上要用吧。总之是客人的隐私，我不便多问。她还从我这里借走了77。布卜庐现在非常缺人，几位要不要留下来做份兼职？不了，我们还有别的事情。说起来，白竹见多识广，有没有听说过明霞浮生石？是说群玉阁要用的那种吗？我记得七藏山经里提到过，明霞浮生石激活后可直上云霄，非常稀有。有铭文记载的明霞浮生石基本已经被开采完毕，皆是有主之物。比起我，飞云商会应该对此更为了解。原来如此，那我们去飞云商会问问吧。谢谢你啦，白竹。不客气，祝你们顺利。有什么需要的话，来布卜庐找我就好。少爷，您终于回来了。何事惊慌？最近商会里多了些五花八门的订单，搞得我们手忙脚乱。老爷特意吩咐，若是看到少爷，务必要请您留下来帮忙。原来如此，你先安排人手将订单分类，稍后我亲自处理。太好了，有少爷在，我就放心了。秦秋，原来你在这里呀！我们想向你打听点消息。旅行者派蒙，请稍等片刻。阿旭，我有客人，你先去忙吧。商会的事之后我再找你细聊。明白了。
少爷，几位贵客，你们慢聊，我先告辞了。没想到你们今天会过来，怎么了？有事要我帮忙吗？星秋，你听说过明霞浮生石吗？哦，我懂了，你们也参加了宁光举办的比赛吧？也？难道说……啊，不瞒你们说，飞云商会如今确实有一块明霞浮生石，但也只有一块，是别人寄放在我们这里拍卖的。在你们来之前，已经有不少人问过价。俗话说物以稀为贵，我估计最后的成交价可能会超过5亿摩拉。5亿摩拉！其实我也不建议你们拍下这块浮生石，溢价严重，并不值当。可是没有明霞浮生石的话……别急，不知几位可曾听过明海七侠真君？那是谁呀？明海七侠真君曾经和离水叠山真君关系很好，不过我印象里他应该已经仙逝了。没错没错，没想到除了我以外，还有人对他有所了解。闲云录中记载，明海七侠真君曾亲手修建一方洞天，存放各类奇珍异宝，其中就有你们要找的明海七侠真君仙逝后，洞天也随之荒废，淹没于历史的尘埃。幸好我近日收集了一批野史孤本，从中读到过有关这处洞天的蛛丝马迹，几番比对，基本可以确定洞天是在离沙礁附近。太好啦！不过我们真的可以去拿吗？会不会有点……不敬仙师？无妨。据我了解，明海七侠真君生性豁达，即便他活着，也不会计较这些小事。生性豁达，相当新奇的观点。敢问是出自哪本典籍？山野间的传闻而已。走吧。总觉得这位姑娘跟在下的一位朋友有些相似。啊，对，还有一事，仙人洞天构造精妙，通常会自带防卫机制。如今它荒废许久，或许还会诞生出妖邪魔物，你们一定要多加小心。我们一定会小心的，谢谢你啦，星秋。重修群玉阁比赛竞争激烈，不知道谁会是最终赢家。我看看，星秋说的地方就在这附近吧，不过我好像什么也没看到。刚刚这里有特殊的仙家术法遮掩踪迹，我已经将其抹去了，可以再仔细寻觅一番。哇，好厉害！那我们再好好的找一找。咦，你们看，那边是不是多了一只仙灵？仙灵到这里就消失了，要不要过去看看呢？多大点事儿，看我来摆平！我们刚刚不是还在瀑布吗？怎么突然就到了这里？好多云彩，感觉就像是在高高的天上。这里应该就是仙人洞天了。不出意外的话，我们要找的明霞浮生石就在这里。真的吗？让我找找。咦，那不是我们刚刚见到的仙灵吗？
快看，它钻到云彩下面去了。而且仔细看的话，这里的岩石和树也不完整。难道说云彩底下还有什么东西吗？这并非真正的云彩，而是隔断空间的术法。想要下去，需要先破坏维持术法的机关。好耶，那我们现在就去吧。这里有些魔物的气息，虽然不知道他们藏身何处，但还是小心为上。尽力！斗战野牛，前，鬼王有请，统统闪开，给我砸！前。看来我们被当成入侵者了。无妨，像这样的麻烦，我来处理就好。还要继续向下走，不过在那之前，还要将这一层的守卫机关破坏掉。有大家在身边，伤口就不会痛。地下是水池，不然就危险了。哇，那个仙灵又飘走了，我们快跟过去吧。这个石壁看上去好像不太一样，我们走近一些看看吧。野牛，前，嘿嘿。你们看。远处那个会不会就是明霞浮生石呢？
这就是宁光小姐说的宁霞浮生石，没想到居然这么大。这倒也是，可是它为什么没有浮起来呢？浮生石在未激活的状态下，并不会浮到空中。外观虽与寻常石头不同，但重量却相似。只有激活之后，浮生石才会显露出真正的模样，挣脱尘世的桎梏，升入高空。原来是这样，申鹤真是见多识广。因为我的师父很喜欢聊天，闲下来的时候，他会拉着我讲许多传闻。许多事我听的时候不感兴趣，却没想到有一天会派上用场。哦，对了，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，如果在这里激活，就没办法带回去了吧？但是不激活的话，这块石头怎么看也有上千斤重，要怎么搬回去呢？不必担心，这点重量对我来说不算什么。要注意安全呀！放心，我知道大块的浮生石非常珍贵，会小心搬运，不会有什么磕碰损坏。没错，就算是申鹤，被这么沉的东西砸一下也会受伤吧？搬运重物的时候要小心自己的安全，这可是常识哦。这样，多谢。那我就带着浮生石先走一步，之后再在工地汇合吧。申鹤居然能搬得动这么沉的东西，他果然不是凡人。我们也早点跟上去，到工地附近去找他吧。